咱要来进行第二个部分，就是西乐歌唱音。来先，咱先来吟圣诗442首，愿同心为这人负责。咱起立来。这是一个欢喜的时刻，是一个祝福的时刻，也是一个神圣的时刻。因为上帝将两位的传道师差派来到台北中会，然后因受派也到总会事务所伫遐来同工，伫遐来服务。当因已经完成这个传道师所有的这个资格，所以伫今日因也通有分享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前，伫遮来誓约，详时要来同你成做咱总会事务所机构的牧师。所以伫这时也爱因两人3角份伫遮来做伙来誓约。这也真好得有，因为两位的传道师要做伙来誓约。所以伫这个时刻，也要请因两人拢来起立。伫誓约的时，也要请恁勇敢大胆来应答，也要得到对伫上帝来的快乐甲祝福。伊少年郑俊豪。恁担要领受牧师这个重大的职分，恁就确信这个是上帝的召命，无？恁有接受信仰甲旧约的圣经是上帝的话，要做恁信仰甲责任上界权的分无？恁有接纳台湾基督教教会所承认的使徒圣经、弥赛亚圣经为使命书的信仰告白，甲台湾基督教会信仰告白无？恁愿意来做总会事务所机构的牧师？恁有确信这是上帝的旨意，要忠心尽职传福音，服务人一世人为应跟上帝，利益上帝的国度，你就足要安尼行无？教会头是耶稣基督，伫教会中独独伊做主。既然关系这个机构，也是整体教会的事务，就我靠伊来设法，恁愿意安尼行无？恁有承认
长老教会的信仰是起造伫上帝话，若是后来恁的所信、所传、所行无合宜，恁愿意来遵守并顺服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宪法甲规矩也无？那恁两人拢有来大胆应答，愿意的应答，也诚做上帝对恁的祝福。这时，咱也要来邀请咱机构的代表，包括咱总会事务所的牧师、长老，以及咱所有会者的同工，也佫有咱的总委、咱议员相款。伫这个时阵，咱要3角分来使用，所以要请咱即时议员起立来使用。请咱总会的同工师甲咱总委议员咱拢做伙起立来使用。恁有相信宣告别耶稣基督做救主、做教会甲总会事务所的头啊无？恁已经照合法的程序，聘请以少年传道师、地俊和传道师来做总会事务所机构的牧师。恁有诚实来接纳因、支持因、听受因、供给因、通福因的利益，这个机构，恁愿意安尼行啊无？因受聘用上帝话来引带协助。总会事务所培养机构内面，咱的同工的信仰、照法度来办理事务，恁着尊重因，替因祈祷，说甲因同工来兴起这个机构，起造上帝国。伫这个机构，恁愿意安尼行无？关系保持教会机构的特殊，若是有过失，应该通知将会来设法处理，唔通四界保养，致到妨害教会甲机构的大局。恁愿意安尼行无？这是咱议员勇敢大胆来应答，也愿上帝伊的气力兴起咱的中间。今要来行换手礼，所以要请以少年传道师、地顺和传道师到伫台前，咱要跪伫台前，咱请咱的同工甲准备跪典，然后会邀请咱所有咱的遮个本庄的牧师，以及咱总会事务所的牧师，以及咱的遮个机构的代表，咱做伙伫遮要来换手。咱今日若有穿牧师服的，咱伫本庄的拢通到伫台前，遮来换手，为着因来祈祷。咱要3角分，用着换手礼来奉立这2位的传道师，正做牧师。咱同心为着因行，奉立换手的祈祷。主上帝，你是捌正人的心的，佮照你的所爱来警告人做你的圣工。伫你的面前，阮发现阮家己的真相，这是无顶的误会、卑微佮重罪，总是对你无限的疼。伫你的疼的话，阮得到赦罪赎回的福气。感谢你伫万人中引人甲你同工，这是何等的公言！互有限的人查久对伫你无限永远的圣工，有侪人有份伫至圣荣耀的性质，这是何等的应当！愿只有用感激来应答你圣呼召，恳求你监察你的采用，以少年地准和，这时。为伫你的面前，搁一摆甲你利用，奉献因本身，
求主成全你的旨意，通过你正路国换手祈祷，方立伊成做牧师来照顾你的正羊群。主上帝，求你的神扶持因，因带因，帮助因，来尽你对天所调因的调。求你甲因同工，赞因的贵力，来做你好的车用，互因会晓得伫工作中来仰望你，对你的圣模样来引带你的羊群，想出因的心有智慧，在捌羊群的欠缺需要，来及时帮助因，互羊群时常伫青翠的草坡得到饱足，伫清气的溪水得到止渴，伫凉冷的树林得到安息。想出因有疼心，亲像你捌为着羊放杀性命、牺牲性命；想出因有耐心，亲像你遍行山坪、山谷找失迷倒转；想出因有自信，亲像你抱羊仔囝伫行前，带全群伫头前。无论是伫欢喜、艰苦、富足，也是悲战。求你互因无过彼日、今日的誓约，对你受任做牧者，互因尽职分，到徛伫审判面前，通对你得到好落讲，好搁尽忠的落福。祈祷奉主圣名，阿门。这个是要来受职，咱请咱的牧师同工徛伫双边，徛伫双边。这时咱要请王林牧师一位女的牧师来协助。
这个是要来宣告，请咱会众起立。我奉耶稣基督的名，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官兵接纳恁做总会事务所机构的牧师，说通知互大家知，牧师的职分甲官兵是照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宪法甲规矩交代恁。当恁受接纳做牧师，就照顾这个机构的事工甲人员，图谋兴起建设上帝国。就谨慎恁本身以及恁的教师，常常关心伫遮的事，因为安尼行就要救恁本身甲听恁的人。阿免。会众请坐，这是咱真欢喜，有咱总会属下都有两位咱的牧师伫遮来服务，诚做咱伫主的圣诞中间。好的同工，有力的同工，咱用这个歌声来祝福因。咱要来行接落底，来先要请台北中会的会员，再来有咱本庄的牧师，有咱机构，就是咱总会事务所的牧师，以及咱总会的牧师长老，一起来行接落底。
咱做一届用好声来祝福。